在爷爷真的是给瑞宝辉宝拿捏的死死的。今天爱宝和瑞宝辉宝都在内场，此时瑞宝正在小亭子上和妈妈贴贴，而一旁的辉宝发现了，去往室外的通道门打开了。辉宝悄悄摸过去，打算人不知鬼不觉地溜出去。辉宝来到通道门口后，便趴下开钻，拼了命的想要从这点缝隙里钻出去。现在的室外园区对辉宝来说就是一个崭新的世界，而爷爷们因为姐妹俩太小，迟迟不肯让姐妹俩出去。就这样，每次瑞宝和辉宝看到通道门打开时，就急切的想要跟着妈妈出去。而这次辉宝看到通道门打开，也不想轻易放弃这次出去的机会。辉宝眼看自己钻不出去，于是来到了爷爷的门口。此时江爷爷正在看着那场。江爷爷的目的是让爱宝出来。辉宝将小手伸向窗户，示意门里面的爷爷给通道门再开大一点。辉宝这古灵精怪的样子，给门里的姨姨都逗笑了。辉宝跟爷爷说完话后，转头查看爷爷有没有给自己开门。辉宝发现通道门口一点变化也没有，重新站起身来跟爷爷打招呼，让爷爷快点。辉宝要是能给门打开的话，早就进去给爷爷俩大嘴巴子，问爷爷是不是没拿自己当回事。而爱宝这里这时也发现了通道门口的动静，爱宝走了过去给辉宝赶走了。辉宝生气了，辉宝转头跑走，爬到了小树上，表示自己今天不让这俩老头多加上2个点的班，自己是不会下去的，谁来劝都不行。一向回家困难的辉宝这次竟然主动回家，这是发生了什么事情？这天瑞宝正安静地待在平台下面吃着竹子，平台上的辉宝看到后，先是用嘴咬住竹子。瑞宝感觉到自己的竹子要被钳住，紧紧地将其拽住，奈何自己的力气太小，只能眼看着竹子被辉宝咬走。看来辉宝比瑞宝胖子8斤，真不是白长。而此时的瑞宝并没有坐以待毙，而是跑来找辉宝理论。还没等瑞宝说出话，辉宝直接对着瑞宝一口咬了下去。被咬后的瑞宝并没有放弃，而是走到了辉宝后面，打算从后面对他下手。卡在楼梯口的辉宝察觉到有人咬自己的屁股，便赶忙从楼梯口下来。眼见情况不妙的瑞宝赶紧爬上平台，看到辉宝跟上来，瑞宝用手阻止着辉宝。你别说，辉宝还挺猛，把瑞宝直接从平台上拽了下去。而这时辉宝趁机爬上平台，占领高处，防止再次被瑞宝搞偷袭。趴在平台上的辉宝就这样静静地看着瑞宝，看到瑞宝要爬上来，辉宝就用自己的小手推搡瑞宝。一会儿，等当辉宝转头拿竹子的功夫，不料身后的瑞宝迅速爬了上来。听到动静的辉宝直接呆坐在平台上，看到瑞宝上来，辉宝连竹子也不吃了，快速跑过去，想用自己的铁头功把瑞宝撞下去。瑞宝赶紧把自己卷成一团，随后2小只便开始打了起来。就这样，姐妹俩从平台上打到了平台下，谁也不服谁。不过这更多的像是在玩闹，因为姐妹俩打累了，默契的拿起地上的竹子一起吃了起来。这时机灵的瑞宝看到妈妈过来了，二话不说直接走向小树。瑞宝知道妈妈这个时候脾气最不稳，而憨憨的辉宝此时还沉浸在自己的快乐中。只见走过来的艾女士先是绕到辉宝身后挠了挠脚，然后直接给辉宝从爬梯上丢了下去。经过辉宝时还不忘补上一脚。辉宝也不傻，知道妈妈这时是要回家，辉宝立马爬起来跟在妈妈屁股后面追了上去。不过辉宝踏进通道门的一瞬间又辉宝此时的心理状态就像是爷爷我自己下班喽，嘻嘻，我骗你的。正熙阿姨弯下腰，仔细听着瑞宝给辉宝告状。瑞宝委屈巴巴表示，辉宝刚才不仅占领了小树，还把他胖揍了。这天妈妈爱宝正带着姐妹俩在平台表演着吃播，只见姐妹俩连美食都不吃了，开始争夺贝贝树。瑞宝伸出手阻止着辉宝爬过来，然而辉宝比姐姐多着的10斤肉可不是白长的。只见辉宝用着铁头功，不一会儿便成功挤过来。挤过来的辉宝开始对姐姐发起攻击，辉宝先是压住瑞宝，让瑞宝动弹不得，然后开始咬瑞宝，试图让瑞宝从小树上下去。瑞宝看准时机，趁辉宝放松警惕，趁机从辉宝的怀抱中逃脱出来。成功逃脱出来的瑞宝也没有放过辉宝，对着辉宝打了起来。姐妹俩谁也不服谁，看小树上施展不开，姐妹俩又相约来到平台上。只见2小只在平台上打成一团，辉宝也是毫不客气的咬住瑞宝的屁股，被咬疼的瑞宝一把推开了辉宝。而这时的辉宝并没有打算放过瑞宝，看到瑞宝坐在辉宝也是直接紧紧咬住瑞宝的耳朵不放开。就这样，姐妹俩从平台上一直打到平台下，连园区内的南天宝也跟着遭了殃。最终辉宝以体力的优势战胜了瑞宝，高兴地爬到了小树上。什么也没有得到的瑞宝便委屈地趴在平台上。这时拿着竹笋的圣熙姨母进来了，
看着瑞宝趴在平台上，便询问瑞宝怎么了。而此刻委屈的瑞宝把刚才的经过告诉了姨母。看到委屈的瑞宝，姨母很是心疼，不停地用抚摸的方式来安慰瑞宝。转头看到小树上调皮的辉宝，姨母便开始想办法让姐妹俩和好。看着手中的竹笋，姨母灵机一动，便开始拿着竹笋引诱其下树。这时的辉宝也意识到刚才自己不对，在姨母的呼唤下，辉宝从小树上下来。做错事的辉宝不敢靠近姐姐，等姐姐看了自己一眼之后，才敢走过去跟姐姐贴贴。看到辉宝下来，姨母便把辉宝抱在自己身边，跟辉宝说刚才那样做是不对的，不应该对姐姐出手。听到姨母在说辉宝，瑞宝心里的委屈好了许多。就这样，在姨母的帮助下，姐妹俩又重归于好了。姐妹俩现在已经反向摸透了爷爷的上下班规律了。姐妹俩发现，只要妈妈开始往家走，爷爷不出5分钟就会从员工通道里走出来。于是姐妹俩便在今天制定了计划，打算守株待送。瑞宝和辉宝看到妈妈往家走后，便开始躲在草丛里等候爷爷的开门。瑞宝率先察觉员工通道门口传来声音，瑞宝立马向着员工通道跑了过去，然后就一直在通道门口守着，一直等到爷爷从通道门口里出来。正如瑞宝所判断的，没一会儿，宋爷爷就从门里走了出来。瑞宝这小耳朵简直和小狗耳朵一样灵。宋爷爷出来后，为了防止瑞宝跑进房间里，宋爷爷转过身来，立马给门关上，然后便来到小亭子上。瑞宝眼看进不去了，便将注意力放回爷爷身上。宋爷爷去到小亭子旁收拾竹子，而瑞宝也紧跟其后，帮爷爷在后面抱着竹子。瑞宝有活是真干，但只是身高在这，小脚倒腾不过来，给爷爷起到了反作用。一会儿宋爷爷离开，瑞宝从竹子堆里找出了爷爷给妈妈放置的胡萝卜，偷偷吃上了妈妈的胡萝卜。而辉宝此时在树上看着姐姐吃胡萝卜，都有点馋了。一会儿瑞宝给胡萝卜吃腻了，转头又钻进了竹子堆里，检查看看有没有窝头。而此时的爱宝正在室外园区散步，室外园区的小花小草已经盛开了，这让室外园区多了许多春天的色彩。而且最近爷爷们给小瀑布也打开了，想必这是在为姐妹俩来室外园区做准备。爱宝在室外园区走来走去，享受着这独属于自己的春天。而今天晚上下班时，宋爷爷捡了个大漏，因为此时瑞宝和辉宝都在小滑梯上，这下宋爷爷免去了上树摘熊的麻烦。不过宋爷爷来了后，姐妹俩没有黏着爷爷，而是一人抱着根竹子慢慢啃着。宋爷爷陪姐妹俩待了一会儿，便抱着其回家了。辉宝回家时还跟姨姨们挥了挥手，真是又懂事又可爱。给辉宝放下后，宋爷爷很快便回来接瑞宝了。瑞宝是公主抱，瑞宝这在爷爷怀里的模样真就像是个娇滴滴的小公主。爷爷今天来收熊，遇到了坐在地上卖萌的瑞宝。虽然江爷爷不再发布每周的节目了，但面对这么可爱的瑞宝，自己还是要拿出手机记录一下的。不过这一次是为了自己。江爷爷跪在地上给瑞宝找着角度。江爷爷和宋爷爷的拍照方式大不相同，宋爷爷一向都是贴脸拍，屏幕里只能放下身体的一个部位，多一点都放不进去，甚至有时整个屏幕都是毛发，突然跳转到某一个画面时都会分不清这究竟是哪一个部分。而江爷爷则是能用镜头清晰地表达出自己要阐述的内容，尽可能地展示更多的画面。辉宝这时看到爷爷一直坐着拍姐姐，辉宝好奇地凑上前，接着将爷爷的镜头便转给了辉宝。辉宝直接凑到爷爷身前，把姐姐挡住，让爷爷只拍自己。而江爷爷则不想只拍调皮的辉宝，反而更想拍懂事可爱的瑞宝，因为瑞宝这个样子让江爷爷联想到了福宝，想起了当时自己陪着福宝坐在小滑梯上温馨玩耍的样子。而辉宝这里看到爷爷这么喜欢姐姐，就气不打一处来，直接走上前对着姐姐就是邦邦两拳。江爷爷赶紧给辉宝抱开，辉宝看爷爷拉偏架更生气了，甚至都不想理爷爷了，自己爬到一旁生闷气。而瑞宝这里独自享受到了爷爷的陪伴，将爷爷抱起瑞宝，给瑞宝放回了家。等给瑞宝抱回去后，爷爷回来接辉宝，不过还没等接上辉宝，瑞宝就又溜了出来，而辉宝则用脚丫牢牢锁着爷爷的大脑，全身上下都透露出了不想回家的样子。将爷爷这次进入通道后许久都没有出来，应该是直接给辉宝抱回了房间。而瑞宝这里都快爬到树顶了，好在江爷爷趁瑞宝在爬到树顶上时赶到了园区，立马给瑞宝抱了下来，然后抱着瑞宝来到了通道门口，跟游客们说了再见，然后便拉着瑞宝往家走。不过瑞宝和辉宝一样，全身上下都透露着不想回去，爪子牢牢抠着草皮，都给抠出印子了。看着福宝隔离时室外园区这花团锦簇的样子，恍惚间看到了那年福宝在绿油油的草丛里和妈妈打滚的样子。福宝只在韩国经历过3次园区繁花锦簇的样子，
第一次是福宝1岁时，那时园区的小花小草，也是福宝在韩国的3年里开得最茂盛的一年。而第二次则是福宝最调皮的一年，那一年福宝差点给整个室外园区都拆掉，当时福宝还被罚了1个星期的禁足，因为爷爷们维修室外园区整整用了1个星期。而第3次，经过福宝2年连续对园区的破坏，园区逐渐变成了黄土高坡的样子。而就在这3年时间里，福宝解锁了许多的技能，例如体验到了在树顶睡觉的舒适感，而这也是福宝在韩生活的3年里最令爷爷们头疼的事情。因为福宝一旦爬到树上后，下不下来全看心情，爷爷和爱宝都没办法。爷爷喊爱宝叫一叫福宝，懂事的爱宝听奶爸的话，蹲坐在小亭子上喊着福宝，但福宝完全不为所动，甚至还给爷爷和妈妈换了个更嚣张的姿势，表示自己醒了，但是就是不下去。除此之外，在夏天在泳池里泡澡也是必不可少的。这露天的泳池再搭配上春意盎然的美景，宛如童话里面的世界一般。而想必现在正在隔离的福宝也想赶紧再重温一下泳池的感觉吧，毕竟从韩国隔离到现在，福宝已经2个月没有玩水了。等福宝隔离完，一定要在泳池里好好给自己清洗一番，而希望到时候基地给福宝安排一个带泳池的小院子。此时的福宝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隔离完出来玩耍了。到时福宝一边吃着奶爸给自己剥好皮的大竹笋，一边躺在自己的小泳池里泡澡，别提生活有多安逸了。而在这一时期里，爷爷们还经常会给福宝丰容，让福宝玩耍。爷爷们给福宝的皮球总会被福宝啃破，以及还有福宝的室外躺椅，这都是福宝喜欢的东西。不过等福宝隔离完，福宝的丰容也不会少，要是少了，姨姨们肯定会自费给福宝买。自己家的国宝就是要自己惯着。希望福宝隔离结束的这一天早一点到来，想必到时候江爷爷、宋爷爷以及盛熙阿姨也会立即安排自己的时间来中国看望福宝的。盛熙阿姨连续几天的值班下，今天终于轮到了盛熙阿姨休息。盛熙阿姨是能理性的将工作和生活清晰分开的人，比如盛熙阿姨之前在节目中被问到平时休息后会来爱宝乐园玩耍放松吗？盛熙阿姨则一脸真诚地反问了主持人。相信盛熙阿姨这坦率乐观的性格一定会照顾好瑞宝和辉宝的。而今天盛熙阿姨休息时，江爷爷和宋爷爷一起来到了园区收熊。江爷爷看宋爷爷两手空空，还给宋爷爷递了一根自己刚剥好的雪竹竹笋，让宋爷爷陪瑞宝玩一会儿。2个爷爷一人一根竹笋，一人一个熊，互不争锋，互不吃醋。而且这次辉宝也没有再执着于找宋爷爷，瑞宝也没有执着于找江爷爷。实际上对姐妹俩来说，对2个爷爷的感情都是一样的，因为不管哪个爷爷陪着，对自己都一样好。宋爷爷和江爷爷这俩人一起带娃的样子，这画面除了有爱以外，还有一点奇妙的感觉。江爷爷看宋爷爷没有大竹笋，还将辉宝的竹笋掰了一半给了宋爷爷，让宋爷爷给瑞宝。江爷爷这里真是做到了平等对待，不会因为自己有就特意标榜自己比宋爷爷对姐妹俩好，反而是将自己的东西分享出去，和宋爷爷共同照顾。而这次江爷爷的状态看上去明显比上一次和宋爷爷一起收熊时轻松了许多，可以看出这次江爷爷陪辉宝玩耍时笑容笑得更加纯粹，因为上次江爷爷在陪伴瑞宝和辉宝的同时，还要兼顾着记录瑞宝和辉宝玩耍时的样子，因为晚上回家后还要给粉丝们剪辑瑞宝和辉宝的视频，所以江爷爷手上时刻都拿着一个相机，生怕给姨姨们错过瑞宝辉宝任何一个精彩的细节。而且那时宋爷爷还没有走出福宝离开的伤痛，总是时不时拿出手机看看福宝的动态更新了没有，要么就是蹲在姐妹俩面前碎碎念念，看上去很是可怜。而今天的宋爷爷和江爷爷状态上明显比之前好了许多，这也让姨姨们看到了2个爷爷现在重新恢复了对瑞宝和辉宝往日的宠溺和热情。在江爷爷最想听爱宝对自己说这句话。 아이바오랑 러바오도 고생했지만 사실 제일 고생하신 건 우리 강사육사님이신 것 같아요. 저는 아이바오가 그런 이야기를 좀 해줄 줄 알았는데 그런 이야기를 안 해주더라고요. 想来确实如此，不过爱宝如果真的张口说出这句话，那才是最可怕的。都说坐月子的人最辛苦，不过为其照顾的那个人也是一样辛苦。江爷爷作为连续照顾爱宝2胎的人，而在爱宝怀福宝时，是江爷爷最紧张最忙的时候，甚至最忙时晚上都是对爱宝整夜的陪伴，自己的家人都顾不上，每天都回家到很晚，每天早上天不亮就从家出发，从给爱宝喂食到给福宝喂奶，江爷爷基本上都是亲力亲为，每一个环节自己都要亲自上手。因为大熊猫幼崽小时候眼睛是不能被强光照射的，所以很多时候江爷爷都是对爱宝摸黑照顾。
而为了帮爱宝把月子做好，江爷爷尽可能的每天都会为爱宝寻找一些当天生长出来的新竹子，这样的竹子不仅爱宝爱吃，也更有营养。当江爷爷值班时，江爷爷每次都在爱宝房门口守着，因为第一次没有经验，所以江爷爷不敢怠慢。随着福宝一点点长大，爱宝也逐渐做完月子，江爷爷这才慢慢放松下来。而紧接着则是爱宝的二胎。就在大家都以为江爷爷有了一胎经验，这次会轻松一些时，但江爷爷并没有。江爷爷反而因为有了一胎时的经验，找出了自己当时所做的不足之处，这次反而更忙碌了。提前1周，江爷爷就开始为瑞宝辉宝准备小枕头。江爷爷要在瑞宝辉宝出生之前做好万全准备。同样的，这次在爱宝快要临产的几天，江爷爷依旧是通宵守护，因为没人知道爱宝具体会在哪一天临产。而想必江爷爷为爱宝做的这一切，爱宝也都看在眼里，明白爷爷为自己的付出，所以爱宝才对爷爷无条件的信任。而这句奶爸辛苦了，想必爱宝也已经在心底对江爷爷说了很多次了吧。到看到这段视频，我才明白江爷爷说爱宝是个多样性的妈妈是什么意思。 스타일이 굉장히 다양해요. 아이바오는 자상하기도 하고 되게 엄격하기도 하고. 네. 小时候，爱宝曾照顾福宝，累到背部受伤。 아기를 돌보는 거예요. 그러다 보니까 등 쪽에 약간 그 염증이 왜 사람들도 고정된 자세로 있으면 욕창이 계속 생기고 이러고 있었구나. 그런 것처럼 이제 등에 염증이 생겼는데 이게 잘 치료가 안 되더라고요. 근데 중요한 건 그 상황에서도 아기를 내려놓지 않고 계속 얼마나 아팠겠어. 这时的爱宝对福宝简直不要太慈爱，而在有时对于福宝的教育则是说一不二。例如，福宝小时候，爱宝在吃饭时，福宝过来捣乱，也想尝尝竹子，爱宝就会推开福宝，让福宝走开。江爷爷解释道，爱宝这是在告诉福宝，竹子不是你吃的。不过主持人不信，反问道： 네가 먹을 게 아니다야 아니면 내 거야야 솔직히. 같이 있는 거죠. 지금 먹을 때는 아니죠. 但福宝的好奇心可不是爱宝一下就能管过来的。福宝被爱宝反复拉走，让其离竹子远点。一会儿，福宝总算明白了妈妈不想让自己碰竹子的意思，福宝注意力便又转进试图自己出去玩耍。爱宝这时眼神一转，发现了正在调皮的福宝，便走过去警告福宝。福宝看见妈妈来了，吓得连连后退，但这并不会得到爱宝的原谅。爱宝再一次的给福宝拖走。这时的爱宝就是严厉的，爱宝这反复如此对几乎和人类没什么区别，直到爱宝最后累到坐在地上喘粗气。而在饲养员们给通道门打开时，爱宝也不会让福宝立马出去，则是让福宝在原地乖乖等着，自己先出去看看。当爱宝发现福宝出来后，则会给福宝再拖回去，警告福宝不要再出去。爱宝的行为准则就是自己先去探路，确认安全了才会让福宝出去。当爱宝来到室外检查一圈，发现没有什么危险后，便会回到房间，将福宝带起来，感受着新的领地。爱宝这该温柔的时候温柔，该严厉的时候严厉。或许这就是江爷爷想表达的，爱宝是个多样性的母亲。当爷爷退居幕后，现在大大小小的节目都得有宋爷爷来接待了。宋爷爷也逐渐从爱人被迫走向艺人，似乎每个嘉宾来熊猫馆，宋爷爷都会带他来存放竹子的仓库。或许是因为这样，宋爷爷就可以偷懒了，将洗竹子的活交给嘉宾干。嘉宾干活时，自己在旁边给嘉宾科普一下竹子的种类。而这时，江爷爷突然走了进来。原来江爷爷只是来给爱宝拿竹子的。之后，宋爷爷继续教嘉宾如何清理竹子，顺便给嘉宾喂了一根竹子。嘉宾毫不犹豫的就放进了嘴里，可见他们对自己清洗的竹子是多么的用心。嘉宾清洗完竹子后，宋爷爷带其去园区放竹子、扛竹子的活儿。宋爷爷也将其交给了嘉宾来干，并跟嘉宾讲道：大熊猫的领地意识很强，让嘉宾要小心一点，不然乐宝会攻击它。这下给嘉宾吓坏了，急忙向宋爷爷求助。 저는 선배님의 채취를 제 몸에 묻혀서 가면 안 되나요? 선배님의 소변이나 대변을 제 몸에 바르고 들어갈게요, 그냥. 그러면 잠깐만 기다려주세요. 싸우시게요? 네, 제가 만들어서 해갖고. 宋爷爷怕是要给嘉宾玩坏了。宋爷爷带着嘉宾来到乐宝园区后，嘉宾都不敢进去了，只敢让宋爷爷自己进去。而嘉宾就这样隔着很远的距离去看乐宝。而这时，隔壁的瑞宝和辉宝此时正在树上睡觉。嘉宾采访了一些游客，很多游客并不是经常来，但是每隔一段时间再来。 看到大熊猫比上一次来的时候变大了，这个感觉就很奇妙。中午了，宋爷爷带领着嘉宾来到食堂品尝了一下自己的员工餐。吃饭时，隔壁饲养员趁机爆火，表示宋爷爷之前还和章鱼跳过舞。宋爷爷现在是有偶像包袱的，让节目组记得后期剪掉。 제가 보기엔 이거 방송에 안 나가게 될 거예요. 이런 거 나가야 돼요. 욕을 한번 여기서
今天辉宝的体重已经整整领先瑞宝10斤了。其实早在瑞宝小时候，江爷爷就预知了瑞宝会比辉宝轻。江爷爷曾在节目中讲到，瑞宝喜欢少食多餐，瑞宝这饮食规律妥妥易瘦食谱。 그러니까 한 번 젖을 먹을 때 충분히 먹지 않고 자꾸 달라고 찡얼거리고 조금씩 먹고 후이바오 같은 경우는 한 번 먹을 때 충분히 먹고 잘 자고. 而当爷爷的往往更喜欢辉宝这样的性格，辉宝这吃完就睡的作息也造就了他如今的体重。虽然咱辉宝现在略胖一点，不过辉宝这白白胖胖的大外孙更招人稀罕，也更省事儿。而饲养员们还曾为了避免姐妹俩体重悬殊太大，怕以后瑞宝会经常挨辉宝的欺负，还曾特意为辉宝减少奶粉的用量。但是现在看来，这个方法根本没用。辉宝在爷爷这里失去的奶粉都从妈妈那里补了回来，甚至反而让辉宝吃的更多了。不过现在辉宝虽然比瑞宝重，但是并不会欺负姐姐，因为姐妹俩要欺负的目标是宋爷爷。而江爷爷这周还重新整理了一下瑞宝和辉宝的小花园。自福宝走后，江爷爷终于重新拾起了自己搁置已久的园林造景专业，又开始在园区展示自己的专业能力了。而宋爷爷和江爷爷经过讨论，打算给乐宝园区也种上新的小花，防止瑞宝和辉宝园区里的小花生长不起来，而给乐宝园区也种上，等乐宝园区长好了，就可以把花种到瑞宝和辉宝园区了。想来乐宝之前的园区就是用来给福宝种花用的，现在轮到瑞宝和辉宝了。而乐宝已经为宝家牺牲这么多了，再给瑞宝辉宝牺牲一下也没什么的吧？这是什么情况？江爷爷突然在园区内跳了起来，原来是小瑞宝看到爷爷过来了，正激动的在爷爷脚下乱窜。看着如此热情的瑞宝，爷爷实在是招架不住，只好先跑到小木架上躲避瑞宝的热情。但瑞宝怎么会善罢甘休呢？江爷爷走到哪，瑞宝就跟到哪。江爷爷跑到滑梯上，瑞宝也跟着跑上去，不料一个没抓稳，便从滑梯上滑下来。滑下来的瑞宝此刻也没闲着，对着小木架上的辉宝就是一顿抓扑。小木架上的辉宝一脸懵逼的看着姐姐，心想这个张牙舞爪的熊猫是我的姐姐吗？转眼间，姐妹俩在滑梯上相遇，辉宝试图抱住姐姐，让姐姐安静下来，但今天的瑞宝可谓是战斗力十足，直接抱着辉宝打了起来。江爷爷见状，赶忙把姐妹俩拉开。拉开后的江爷爷突然想起自己还有任务，便回房间去给姐妹俩拿盆奶。走到门口的江爷爷还不忘看一下姐妹俩的状态，而今天的摄影专家圣西姨母也没能逃过瑞宝的热情攻击。只见从滑梯上滑下来的瑞宝一直跟着姨母跑，而圣西姨母一个不小心被瑞宝抱住了脚，摔倒在地上。知道做错事的瑞宝便想要爬到小树上，幸亏姨母反应快，赶忙跑过去把瑞宝抱下来。这时听到动静的辉宝也跑了过来，趁着姨母不注意，辉宝便想要爬上去，没想到被姨母给抱了下来。被姨母抱下来的姐妹俩似乎在商讨着什么，而此刻辉宝好像在说：“姐姐，我去拖住姨母，你先上去。”收到指令后的瑞宝快速爬到小树上，等姨母一转头，看到待在树上的瑞宝，脸上露出了惊讶的表情。姨母这才发现自己被姐妹俩给骗了，姨母也真是拿姐妹俩没办法。正好这时拿来盆奶的江爷爷呼唤两小只来喝奶，玩累了的姐妹俩听到爷爷的呼唤，立马跑了过去。而我们的瑞宝还没等姨母放好，便迫不及待地喝了起来。细心的江爷爷看到瑞宝喝盆奶姿势不对，还不忘给瑞宝调节过来。我们看到，虽然今天瑞宝很调皮，但江爷爷对瑞宝的爱是一点也没少。我帮你，到底가요。圣西阿姨对爱宝的爱一点也不输两个爷爷，而且早在爱宝坐月子期间，圣西阿姨更是没少照顾爱宝。只不过那是圣西阿姨没有属于自己的节目，所以都是在宋爷爷的节目中偶尔出镜。而在圣西阿姨第一次参加韩国综艺时，当主持人问宋爷爷和圣西阿姨有什么话要对宝家说时，宋爷爷选择了对福宝展露自己的思念，而圣西阿姨则选择了对爱宝诉说自己的心声。 저는 엄마인 아이바오한테 하고 싶은 말이 있더라고요. 그냥 여러모로 뭐 괜찮니?라는 말을 이제 물어보고 싶은 게 푸바오 나왔을 때 푸바오 기르면서 뭐 괜찮았니? 괜찮니? 지금 쌍둥이 육아하는데 힘들진 않니? 괜찮니?라고 좀 물어보고 싶은 거 대답을 좀 듣고 싶은 것 같아요. 爷爷在休息和忙碌宝家其他成员时，爱宝都是由圣西阿姨照顾的。在圣西阿姨这里，只要是有姐妹俩的，一定就会有爱宝的。当遇到姐妹俩满百日的节日时，圣西阿姨还会对爱宝表示辛苦了。 아이바, 쌍둥이 키우느냐, 300일까지 키우느냐 고생했어. 응? 另外，圣西阿姨更喜欢爱宝叫自己姐姐，或许这就是女生更懂女生，更明白彼此的不易。而且，圣西阿姨的照顾和爷爷们的照顾
对爱宝来说肯定也是不一样的。 고생했어. 응? 고생했어, 아이바. 当圣熙阿姨值班时感觉到爱宝带娃累了，会立马让爱宝来室外活动，主打一个彼此理解彼此，彼此相互配合。圣熙阿姨明白作为女人当母亲是有多不容易，所以与爷爷们不同的是，圣熙阿姨更能先想到爱宝这里，以及根据自己的感受去照顾爱宝。而也正是因为宝家饲养员彼此的相互配合，共同努力，才让宝家每个成员一直都处于这幸福的生活中。看到圣熙姨母过来的瑞宝，开心的跑过去对姨母撒娇，连姨母给的胡萝卜也被自己丢到了地上。瑞宝只想跟姨母贴贴，根本顾不上吃胡萝卜。此时的圣熙姨母比一切都重要，瑞宝很享受跟姨母的玩耍过程，姨母跑去哪里，瑞宝就屁颠屁颠的跟到哪里，就算连着摔了好几个屁墩，也依旧没有放弃想跟上圣熙姨母的步伐。姨母一边堵着瑞宝，一边还不忘收拾园区里散落的竹子。瑞宝生气，姨母只知道忙工作，都不陪自己玩，转头自己跑去生闷气了。等瑞宝再次尝试去找姨母时，没想到姨母抱着竹子走出了园区，有点生气的瑞宝只好去找趴在小树上的灰宝。没想到在小树上的灰宝也不想让姐姐过来，看到姐姐要爬到小树上来，灰宝便用手阻拦姐姐爬上树。一连承受2次打击的瑞宝只好灰溜溜地爬到滑梯上。看到瑞宝有了小情绪的江爷爷来到园区哄瑞宝，瑞宝看到江爷爷来了，直接对江爷爷开启了自己的绝技，抱着爷爷的腿便开始撒娇。瑞宝这状态看上去完全不用哄的，爷爷一把给瑞宝抱了过来，给瑞宝来了一套僵尸按摩，舒服的瑞宝沉浸在其中。等爷爷停下后，瑞宝还恋恋不舍地看着爷爷，好像在说爷爷再陪我玩会儿吗？瑞宝看到爷爷要走，便开始用后背对着爷爷贴贴，企图让爷爷明白自己的暗示。江爷爷也是秒懂了瑞宝的意思，又停下来给瑞宝进行按摩。瑞宝还指了指自己的头，好像在告诉爷爷给自己按一下这里。爷爷看着调皮的瑞宝，脸上不禁露出宠溺的笑容。陪瑞宝玩耍一会儿后，江爷爷来到了灰宝这里，顺便还给胡萝卜重新在饮水盆里清洗了一下。随后爷爷站在小木墩上投喂灰宝，把胡萝卜放到灰宝的嘴边，看灰宝不吃，于是将爷爷给胡萝卜和竹子都放在了灰宝可以轻易够着的地方，然后便离开了。留在小树上的灰宝一脸懵地看着爷爷走的方向，好像在说：爷爷，你转身就走，一点也不停留。刚才在姐姐那，怎么不这样呢？前有宋爷爷爬到树上代替姐妹俩营业，现有江爷爷爬到树上呼唤梁小芝。有了上次看到宋爷爷爬树的经验，这次瑞宝看到江爷爷要爬树，赶忙跑来阻止江爷爷上树，但没想到没有成功抓住江爷爷，反而还摔了个屁墩。成功上树的江爷爷还不忘对滑梯上的灰宝炫耀。听到动静的灰宝咻的一下从滑梯上滑了下来，迈着小短腿过去查看是什么情况。看着江爷爷从树上下来，灰宝赶紧抱住小树，试图阻止江爷爷上去，甚至看到江爷爷快要上去的时候，咬住爷爷靴子，让爷爷不再往上爬。令姐妹俩没想到的是，江爷爷只是虚晃一枪，看到姐妹俩都跑来找自己，江爷爷便知道自己成功了，随后便去叫宋爷爷给梁小芝拿盆盆奶。收到消息的宋爷爷拿着盆盆奶很快就进来了，瑞宝闻着味道就跟了上去，对着盆盆奶就喝了起来。而此时的另一边，宋爷爷正拿着盆盆奶把灰宝引诱过来。今天宋爷爷还给姐妹俩加了点辅食，只见宋爷爷拿来2颗新鲜的竹笋，等姐妹俩喝完盆盆奶后，宋爷爷便把手中的竹笋给了他们。此时瑞宝正开心地吃着手中的竹笋，而旁边的灰宝早已盯上姐姐手中的竹笋。灰宝放下了自己的竹笋，转头就上去抢姐姐。灰宝表示自己手里的竹笋没有姐姐手里的香。灰宝的这一操作让旁边看着的宋爷爷不禁露出无奈的表情。不过瑞宝并没有让灰宝得逞，瑞宝抬头看向爷爷，仿佛是在跟爷爷告状。爷爷，刚才灰宝抢我的竹笋吃。宋爷爷眼看接姐妹俩回家的时间到了，便准备抱姐妹俩回家，还想要拿瑞宝竹笋的灰宝被爷爷一把抱了起来。灰宝脸上露出惊讶的表情，我怎么还起飞了？给灰宝抱回家时，瑞宝正乖乖地躺着等待宋爷爷来抱自己回家。瑞宝被宋爷爷抱起时，还忍不住地摸了摸宋爷爷的脸。瑞宝这2下直接给宋爷爷拿捏得死死的。听到心直口快的圣熙阿姨这样说，想必宝家粉丝们对乐宝皮肤的问题也可以松了一口气。圣熙阿姨是向来有什么说什么，就当被采访被问到放假时会不会来爱宝乐园玩耍时，圣熙阿姨都会诚实地表示到不会。而对于乐宝的情况，圣熙阿姨更是表示了如果大家不相信可以来现场查看。
네, 완전 너무 하얘서 직접 오신 분들도 보시면 그 부분만 이렇게 하얗게 번쩍번쩍 빛나는 것처럼 보이실 거예요. 그러다 보니까 눈에 더 띄긴 하는데敢于承认自己的不足与错误，这正是宝家粉丝们所对其欣赏的地方。公开透明的饲养方式，除了他们自己的公开节目以外，每天还有许多的站姐输出物料，可谓是宝家室内室外生活以及各种生活细节都展露在游客们和粉丝们的眼里。宝家的宝贝们肉眼可见都被照顾得很好，而且都知道宝家团队并不是一个人照顾一只大熊猫，而是除了兽医以外，每天都有近10几个人对其进行照顾。同时，盛希阿姨还表示，这也多亏了我国专家和兽医们的努力，才使乐宝皮肤问题恢复得这么快。 수의사분들이 노력해주신 덕분에 많이 좋아지고 있으니까요. 앞으로도 수의사분들과 함께 열심히 우리 러바오 치료하는 데 전념해서 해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 对于乐宝，除了饲养员以外，最关心乐宝的可能就是站姐们了吧？有些站姐甚至从早跟到晚，一直观察着乐宝的情况，甚至一有不对就会去问饲养员，以及在爱宝乐园上面发私信询问。只有得到准确和详细的回复后，站姐们才会放下心来。有这么多人对乐宝的关注，以及再加上饲养员们尽心尽力的照顾，这不仅让乐宝的身体得到了很快的恢复，也让宝家粉丝朋友们对乐宝的身体情况一直有着最新情况的了解。